松。哦，告诉人家答案好不好？哎呦，一见面就叫人家告诉你答案，这怎么好？哎呦，拜托啦，哎呦，我觉得你自己再想一下的。拜托啦。槟榔树又搁称作青仔粽，请问老一辈人定定用青仔粽称呼倒一款人呢？青仔我跟你粽。讲，这若问阮阿姨，搁就上清楚，因为伊较早拢常常咧买槟榔、食槟榔的，所以常常看槟榔西施的，所以问伊就绝对知。阿姨搁青仔粽，嘿，青仔粽嘿，米啦，米，你捌看过世面啊？讲有影，唔捌看过世面的人，嗯， B， 快点哦，时间到哦。我有确定，好。伊古早咱迄古代票有无吼？迄100块的纸票，顶面是毋是有迄个槟榔树印槟榔树有无？哦啊，所以古早时代老辈拢会讲，连100块都无看过，迄就是无看过世面嘛。哦。